本来是只到丽江的，发现了有动车可以1天来回，就很方便，我们就加了这一个行程来香格里拉。自从动车开通以后啊，就一直接团机到现在，一直一个挨着一个。火车带来很多的福利，来的客人更多，带动我们当地的藏民的一些各方面的一些收入。这个火车通了以后，大大的改善了我们的一些出行的条件。我们和平村从一开始就只有一个旅游的这个民宿，那么现在已经增加到这个15家，来的人也越来越多了，无形中啊，就是给我们的老百姓啊，就是增加了很多的这个就业岗位。我们老百姓对未来啊，这个乡村振兴越来越有信心了。公路和铁路运输的优势相结合，首先可以降低农产品运输成本，提高运输效率，这使得农产品在市场上的价格更具竞争力，有利于农民增收。